嗨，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我教大家用这个 OTP 部署一下2024这个版本的这个 Office。然后之前我是给大家教过，就是如何部署这个2021版的这个 Office。好，现在我们来到我的电脑浏览器上面，大家这个输入这个网址，这些网址我会贴在评论区里面。来到这个网址过后，我们点进去，点这个地方，然后来到这个下载页面，我们要首先这个下载这个 OTP 这个部署软件、部署工具，然后我们要找这种带框架的这种压缩包，然后我们把它下载下来，然后 download GitHub 里面 download 下来过后，我们开始下载。好，现在下载好了过后，我们打开，然后把它解压缩下来。解压缩过后，我们打开这个文件夹，然后我们双击它，运行这个程序。然后你如果没安装这个 Desktop Runtime 这个的话，它会要求你就下载这个安装这个架构的。然后我们点下载，然后我们点开它。然后安装就是了，先安装这个，这个安装好了过后，我们再运行这个刚才那个下载好的这个文件。好，我们打开这个软件过后，我们来到这个部署这个模块，然后我们部署模块，然后在这个地方，然后我们一项一项的设置一下，这个就不默认它不管，然后我们点这个部署模式的话，就点安装，然后64位，我们架构是点45，然后更新通道这个地方，如果你是第一次那个安装的话，这个有可能不会出现，然后你就在这个地方设置里面，把这个最下面这个显示内部产品和通道这个地方把它打开，这个就可以看到了，部署这个地方就可以看到，然后我们选这个地方更新通道这个地方选这个下面的这个后面有这个 dog food 这个地方，这个大家不要选错哈，这个 dog food 这个地方选这个地方，然后安装模块这个地方我们就选这个部署工具，然后其他的再来到下面这个地方，我们选产品的话，我们选一个就是2024版的 Office 2024版。然后这个专业增强版就是批量许可这个地方，我们点它，然后我们点这个确定，这样就这个产品就选好了。然后我们添加语言的话，就选简体中文就行了，中文，然后出面这个简体中文，然后我们点这个地方，这个就选好了。然后我们其他的就保持默认，这些选好了过后，我们就点这个开始部署，然后再检查一下这个版本是不是正确的哈。这个专业增强版2024批量许可，然后这些，我们选的这些就是应用程序的话，你就根据自己的这个需要去选，就是我是选的这些的，语言这个简体中文，体系架构用64位，然后点4，然后就稍等一下，它这样就开始给你部署了。你如果这些没在这个地方转圈圈的话，你要点一下这个开始部署这个地方，它才开始部署。你看我现在是开始下载这个地方了，然后我们稍等一下，大概这个过程有点长的话，大概就要个10几分钟吧，大家就耐心等一下，然后它就开始下载了。一定要把这个之前的那个版本和这个杀毒软件都要把它关闭，才能够正常这个运行这个下载程序。大家一定要去注意这个东西，因为我之前的话就是因为就是这个地方卡了一下，就是没把这个之前的版本，包括360这个
还有这个 Office 这些版本卸载掉，然后把这个杀毒软件也没关掉，然后导致这个不能下载这个程序。这样你把这个关闭了过后，它就这个就能够正常这个下载了。我们等它下载完。如果你是出现这个错误代码，这个30175-451289这个代码的话，它就是表示你这个一是你的这个杀毒软件没关闭，二一个就是你的之前的一些版本，这个比如说这个365还有 Office 这些版本没有卸载掉，是这个2个原因导致的。把这些处理了过后，它就能够正常这个下载了。这个下载过程的话有一点长，大概就是10几分钟的样子。我们等它下载完，下载完了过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去激活这个 Office 这个系统。然后我们等它下载完，大家这个如果需要下载这个之前的一个版本的，就是360或者是 Office 这个版本的话，大家可以用这个软件，然后就就可以去卸载它的一些这个版本。好，它现在要下载完了，进度条要走完了，这样它就已经就下载好了。下载好了过后，我们把这个就绪出现这个一切就绪这个地方过后，我们把这个关闭掉。关闭掉过后，现在我们就需要去把这个就是这个 Office 这个2024版的这个需要去把它激活。然后我们就是点这个地方激活，然后我们需要用到这个一个激活码。这个地方，这个蜜月管理这个地方，密钥管理这个地方，然后我们点这个地方，然后有一串激活码，这串激活码我会发在这个那个评论区里面，大家自己粘上去就是了。我看是，稍等一下，就是这串激活码。就是这串激活码，然后我们粘上去过后，然后把这个主机这个地方也要把这个地址给它输进去，就是一个主机 KSM 一个主机，然后我们把这个地址给它粘上去，这个粘上去过后，我们点这个安装密钥。然后它就成功安装这个 Office 产品密钥，然后主机这个地方我们再设置一下这个，输入这个 KMS 点03K 点 org。或者是其他的一些主机的一个地址，然后我们点击这个设置主机这个地方，然后它就成功设置 KS， 提示这个成功了。然后最后这个地方我们就点这最上面的这个地方，点这个地方激活这个地方，等它，这样它就把你这个产品给激活了，然后我们点确定就行了。点确定就可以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 Office， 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 Office， 比如说我们找一个 Office， 你看它是已经安装在这个电脑上了，然后我们点开一个，看一下，你看，这个就是它的这个2024年这个我们接受专业增强版，然后大家就可以尽情的享用了。今天就给大家介绍这个从安装、部署、安装到激活这几个一个教程。
谢谢大家的关注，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